8月30日，由第六代导演阿年执导的年度动作喜剧大片《堵车》在北京举办了隆重的新闻发布会。导演阿年携主演吴镇宇、倪大红、陈志鹏、吴俊瑜、巴哈古丽、葛思然等主创悉数到场。本片在形式以及故事上完全不同于传统影片，每个主演的角色都可以说是他们的新的开始。吴镇宇更表示，这是他演过的最不一样的电影。本身就跟其他的电影很不一样嘛，因为我不是说要考验那个演员基本功嘛，所以里面有很多你开车啊、动作啊，还有念诗啊，还有唱歌啊、载歌载舞的一些东西、啊。吴镇宇在这部片中不仅要秀全活，还首次在电影中为自己配音。对啊，那个导演不说不能用别人的声音呢，这是第一次。第一次，就是、吴镇宇是第一次给自己配的原声，所有的电影过去都是不是他的声音。为了配好音，吴镇宇没少向倪大红请教，两人也因此成了好朋友。同样好奇的两人还相约将合作一部舞台剧。对，大红老师啊，每次看的电视剧就学他的，学他的讲话，学他讲话的方法。我跟你们报个密，他们两个相约要演舞台剧。是吴镇宇要求倪大红导演，吴镇宇两人联合演一部舞台剧，就是昨天晚上定的。